今天周一啊，然后是现在9点12，温度10到18度。看一下环境，树林啊，里面有个小坑，然后下了2条网，不知道有没有货。看看今天的第一条，也是前天下的网啊，2天2夜。空军，看来这边是没货的小树林里面。哎呀！耶！哎，有一条1两的，还以为网没了呢。这里是第2个地点，然后也是下了1条网，也是试点，环境就这种环境。但是我感觉下网边上转了一圈，也不知道有没有货，没怎么敢下，下了1条。哇，哎，可以的条子，1两多啊，还可以，金黄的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阴天，而且预报有雨嘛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有一个小塘口，荒废的，然后是下了3条网。这边的第1条下在了这个位置。空军吗？斗鱼、小龙虾苗，空军。这边一共下了3条，这个位置有1条。这个位置，然后那边那个拐角红色有点垃圾袋的那个地方下了1条，就这么大的地方一共下了3条网。其实对这个位置挺看好的，向阳，而且水很清。哦，也没货。龙虾、螺丝、炫彩糖皮，还有小黑鱼。空军，海棠花都开了，这边全都是海棠花的一片地啊。都是海棠花。今天的第6条也是这个位置的最后1条的第3条。哎，估计也是空军啊。看水是干干净净的，啥也没有。哎，有啊，2条1两的，还可以。3网没全空，这网有2条。第7条啊，然后上面这边没水了，就在这边下了1网，我估计是杂鱼啊，也是赌一赌有没有鳝鱼的。龙虾也没有吗？斗鱼，还是那天的芦苇荡，然后下了1条网，看看还能不能捡个漏，在大树底下。有1条筷子，这边下了1网，都是秸秆啊、芦苇，加上那个茭白，给哦，也是条筷子，没空，只能说。这里是这边的第3条，哎呦，哇，秸秆下面有大货啊！半斤，还有1条1两的，1条筷子，小爆。昨天下的时候还是挺期待的，没想到真的爆了。你看这个位置，漂亮，成功捡漏1条。这1条看得见吗？在这边浅滩区域，下在了这里。哎，也有1条1两多的，可以。还是那天那个小坑啊，重新下了4条网，看看能不能捡漏。这个地方已经有人在钓鱼了。今天周一，也是挺厉害的。哎呦，好像有啊，1条1两的，1条筷子，没空。呀，网给人家拿走了吗？啊，网被人家拿了，应该是中货了。那天下来这边的，然后这条网被拿了。这边这1条不知道有没有拿。
这一网也被拿走了，应该也是中货了，看样子是比我先来。看看第4条吧，第4条哦也被拿了，这个人是有点恶心的。第4条被拿了，应该也是上货了。这一条网有货，3条网被偷了。哎，只能洗洗脚了，把泥球洗到了。这个人这是专业的，他也是下鳝鱼网的。然后我下了2天2夜嘛，他看这情况应该是今天早上很早就被拿走了。我算来晚了，因为这种地方确实也偏的。关键这个人也是一个搞户外的，改天给我知道了就行了。倒数第2个地方，大环境也不拍了，已经有老六出来工作了。户外都不容易，你还要偷，我是没懂你们怎么想的，是少了那个网，还是说你把货拿走也行，网丢在那边，对不对？也没货嘛。乖乖，好大一个泥鳅，1两多，还有个龙虾。这个小水坑就下了2网了，也是试点，因为不知道里面到底有没有鳝鱼。只能说今天也是第一次遇到，今年第一次遇到嘛，对不对？有，哎呦，下面还有小鲍，3条还是4条？1两的，都是1两的，还有龙虾，可以。这里也是一个新试点的地方。我的网好像也没了，这是我下的印记还是没下的印记？我先往前面走吧，我应该没下那边，下在这里了。空军也是一个试网点啊，今天的倒数第2条了，丢网了吗？也很正常，只不过就有点不好了。看看这一网，试网点的第2网，哟，1条1两多，还有1条1两，2条，可以。今天的最后一条啊，就这种环境，现在防着一点吧，因为这边户外资源大家都是共享的，其实就是看能不能捡漏了。看到了视频嘛，就想过来偷，那种人总归是不好的。今天最后一网，在这里，吓死了！哦，漂亮，有鳝鱼，哎，可以，也给了个安慰奖，3两，还有1条牙签。过来看一下花篮啊，也是下了2天，不知道有没有货。看看第一个吧，应该在这里，没动静，空的。看下一个，这个有动静了，你看动了。今天是顺路过来，本来那个鳝鱼网没被偷的话，也是顺路过来打算看的。什么鱼啊？哇，大板鲫，漂亮。先拿在边上，黄金大板鲫，野生的。这边这个网没了吗？我不会那么惨吧？网看不见了。哦，在这里，颜色太深了。空的，我给它换个方向吧，对吧？这样子。好，这个也没动静，反正目前就发现这第2条网有动静。前面也看了2条了，也没动静，空的就放里面。然后那边还有1条，也没动静，我去看看，好像有点动静，好像没有。看看这边第6个，这边就下了6个，想逮那个黑鱼吃酸菜鱼的，这也是空的。嘿，就那一网中了，也可以，2天啊，才2天，因为毕竟这2天降温嘛。好了。这个是6节4门的那个精品网啊，我也是第一次讲12×19的框架。今天是被顺走了3条嘛，也是挺干重的地方。但是今天就这么多鳝鱼了，有1条又是成功捡漏，这个起码有半斤了。然后这个泥鳅有1两多，你看这么粗。今天条子还可以，这条3两差一点。现在上秤了。
现在龙虾给你们看一个有肉的龙虾，看母的，下面没有那个凹刺啊，白色的。啊，看来猜错了，这个只有4两6，4两6，最大的这一条，然后加上这一条的，里面有个8两，7两2，也只有2两多一点。行了，都把它捡进去。今天也是2斤0 6钱啊，2斤。那就变成17管了，还有一个泥鳅嘛，把泥鳅扔里面大概多少？这泥鳅有1两多吧？泥鳅有1两多点，笑死了。好，今天就结束了，把视频做上去。